一只巨型蟑螂出现在城市里，它只用一根脚轻轻一划，大楼立马就裂开一道小缝。看了新闻的橘猫立马坐不住了，它准备拉着朋友老鼠赶紧跑，可老鼠却掏出奥特曼召唤器，让猫咪变身后去和蟑螂挑战。猫咪接过变身棒，按下开关，一道金光瞬间亮了起来。一旁的蟑螂还在大摇大摆，以为自己没有了对手，可下一秒就感觉到了不对劲。此时的橘猫已经变成了猫咪奥特曼，身高比蟑螂还要高，并且还比蟑螂敏捷。赶紧点大家关注。猫咪看着蟑螂大喊一声，直接把蟑螂眼珠都快吓爆。只见猫咪朝着蟑螂跳了过去，一巴掌呼在它脸上，蟑螂直接把大楼破了个洞。接着猫咪并没有停止，它使出连环拳，一拳拳打在蟑螂的脸上，蟑螂毫无还手之力。随后猫咪举起蟑螂，左右开始甩了起来，中间还用脚踩了2下。不过蟑螂生命力极其顽强，被猫咪打了2年后，依然还能说话。这时猫咪停下了攻击动作，它听到了罐头打开的声音。原来好友老鼠趁着猫咪打蟑螂，偷偷把它最爱的罐头给打开了。猫咪十分的生气，抱怨蟑螂为什么还不死。于是猫咪使出绝招，把蟑螂一把扔到了天上，然后身上喷出